现在的年轻人哦，过往的这些付出的这么多年，多少年了？我们走上街头，当时我也参加过这个街头的活动，我就觉得说，不管怎么样，爱情本来就是不分任何的哦，但是我们因为确实是拥有不同的护照这件事情，它是必须要面对的。固然我们的爱多伟大，可是我们还是希望有一张纸去承认我们这个方面是能够更靠得更紧哦，紧紧相拥的。所以我希望我能够看到我的这些朋友，到最后在 legal 的这些文件上面，都如同我们一样，就是是被祝福，被得到很多的肯定、确定感，这样子。其实我觉得有一个最大、更痛的难处，除了见不到自己的爱人就算了，你还会被怀疑。为什么呢？因为很多跨国的伴侣，你是必须领旅游签证，你不是以工作证或者是一个长久的居留的证照在台湾来看你的爱人，对，所以你就必须又飞走过30天，又飞回来，然后这样子来去了好几次之外，你可能就会被怀疑你是不是在台湾做了一些不法的事情。对，然后明明就是纯纯的爱，你已经够渴望见到好久不见的爱人了，然后你还要被冠上一个这样子好像在进行不法勾当的污名，我觉得情何以堪。其实一切的出发点只是因为爱情，跟你很想见到你的伴侣。对，那像这种多次被检查的感觉非常的不好，因为我真的不是在做坏事，我真的只是见我最爱的那个人。对，我希望常常能够见到他。很多跨国的恋人其实他只是想要好好的在台湾生根，就是跟我的亲爱的，我们可以一起扶持，然后一起就住在这个漂亮土地上面。但是我觉得在很多的法律的不确定性，然后以及不具保护性的原则下面，他们往往就会因为一个没有定案的法条，然后有家归不得。对，这个是我觉得是一般人很难想象的困境。一个人去逛超市，蛮长的吧？长对不对？对。然后那个吃餐厅，那个咖啡厅，看电影、吃火锅、KTV、看海。游乐园我没试过，但是其他的我都做过了。我也是。全部。KTV 你也有对不对？不相信哦，真的啊。我也有一个人去 KTV。有。下午啊，我自己先提早去唱2小时，后来朋友有来了。那不算对，咔！我的意思是说，等一下，我定的，让我定的，蛮孤单的啦。对。好，就是说呢，因为我其实，在台北生活20年，我常常做自己一个人做的事，我同事都意想不到的。哦，这些都有看电影啊，这些都是超市，然后去入院啊、挂病号啊，这些其实也都有试过一个人，因为我个性是比较独立，对。比较独立，但是有时候觉得现在不用了，蛮可怜的。我现在会哭，不要这样，我觉得并不享受，不要这样。